我在处理我家里面的重大的悲伤事情，而我不能够保护我的财产，还有一个，我留下孤苦伶仃一个人，我要拿出1半到1/6的财产去给他的兄弟姐妹，而他们有子女，他们有家庭，他们的未来，他们有所依老。我是一个人，可是我一个人的状况下，我的孤老谁来帮我忙？然后我要拿这些遗产去养另外一个家庭，你听有没有道理？欢迎收听收看理财小时候，我们没有标准答案，只有多元观点，和你一起学习投资与理财，一起打造出有选择的人生。欢迎大家在 Podcast、YouTube 和 IG 订阅跟追踪我们。大家好，我们今天的来宾是高艾伦艾伦姐，还有吴明昌吴律师。先恭喜艾伦姐出新书了，这本书的书名是请允许我们身后财产自主。我们其实辛苦一辈子留下的财产，身后到底能不能留给我们真正想留的人？我本来以为啦，就是遗嘱写清楚，我要把房子啊、车子啊、钱留给谁谁谁，都是以我的意愿为主。但是后来我看这本书才知道，其实这跟我认知差别很大，你是不一定做得到，而且是法律让你没办法这么做。我其实真的蛮惊讶的，我也觉得这是应该关心理财的大家都应该要了解的事情，毕竟这跟钱有关。所以我们今天就好好来聊一下。不过节目一开始，我们来请艾伦姐跟吴律师先自我介绍一下。谢谢。有着这个我想关于这个所谓在出新书这一件事情上来讲，我去年就做一个努力，从以前的这个亲密抢夺到现在这个请允许我们身后财产自主，是因为我在原来要写高年龄层的财产分配的时候，突然发现我接触的对象当中有很多都是手足之间的问题，家事法庭可能这个比例也非常高。我就开始专注这个问题。那我专注这个问题之后，我发现我偏重的是就是说家庭伦理为什么会有这样的一个转变？其实它是一个整个社会氛围跟家庭结构的通通都改变之后，相互之间的关系就不一样。像我们小的时候，可能我们觉得家境大家都是很一般般，你的父母亲对你的照顾、对你的辛苦，就说你可以很容易的就感应到。像我们的那个年纪的时候，如果我们到社会上工作，我们第一次领薪水，我们把钱全部交给父母，对我们来讲那是人生当中极大的荣耀。可是社会结构改变了，每一个人好像在生活上的自我料理的状况越来越以个人为中心。当然因为跟社会结构有关，以前可能永远都是在家吃晚饭，现在妈妈爸爸会给小孩一个零用钱，你放学之后就去买东西，连最基本的家庭伦理这种交流都比较少见，所以它的转变是合理的。但是这样的转变在沿用96年前的法令的时候，在财产分配上就出现了很多问题。那尤其是在高龄社会的时候，可是在我写了这本书，我整个过程里面，因为我书里面有很多年轻的采样故事，关于财产的分配，它不是一个高龄人才遭遇到的，尤其兄弟姐妹这些，所以我就很努力的在这个议题上面去让社会了解，正在发生的大继承潮里面有多少危机是可以避免的。因为以前的法令是目的是为了不要让兄弟手足起纷争，是为了相互保护一个家庭结构，但是引用到现在可能就出现一个相反的状况。那我们在这样的努力当中，因为我不是法律人，所以我可能我的着眼点会在如何让社会伦理变得更好、更有秩序。这是对整个社会来讲都是有正面帮助的。今天我们也很高兴，就是请吴律师特别来跟我们一起解答法律相关的问题，那我们之间的那些关系的理清要怎么做，有法律的，也有就是一般我们道德伦理相关的，我们就一起来讨论一下。那也请吴律师自我介绍一下。主持人跟各位观众大家早，大家好。讲起来的状况是说，我们现在今天跟大家讨论的关于这个议题的法律议题的部分，大家最近应该都有注意到一件事情，特留份侵害的修法部分，然后以及未来现在大家也在讨论的，媒体也不断在报道的大继承时代来临等等的。
我想这议题一直都是很重要的议题，因为不论如何，或许任何法律的修正，可能你未必会遇到刑事犯罪修正，或者是任何公司法令的修正，或许跟我们没有直接的关联性。可是这个议题却是继承的议题。我们人的一生或许不会当别人的继承人，但我们可能会成为别人的继承的状况的时候呢，这时候我们是不是这个议题其实跟每个人都有相关的？那也很开心很高兴有这机会，因为高阿伦高老师的机会以及主持人的提问，我们有这个共同讨论的机会。那我们第一题就来顺着这书名来讲一下好了。其实我一直对这个书名很好奇啊，他用请允许，我念一下书名，请允许我们身后财产自主，他用请允许这个字，那感觉这个意思是说，有人不允许咯，所以我才要请允许嘛，对不对？所以我要处理自己的财产要怎么安排，还需要别人同意，请他允许吗？我们可不可以先不要谈法条，我们先从一个故事开始，或是请艾伦姐分享一下，就是你看过或研究过的一个案例，跟我们分享这个请允许这些3个字是什么意思？是的，我想你会提出来，你大概觉得这个书名蛮卑微的。对，就请允许。事实上我也说一个原来出版社觉得要不要重新考虑，他也觉得这个名字太低姿态太卑微。那原名还不只是这样，原名是叫请允许我们身后财产自主，好吗？还带个问号。天哪，那他们觉得为什么要这么低姿态？我说很简单，我跟所有的受访者聊了之后，我觉得大家心里面就是在这一句话，我们为什么不能自主？但是通常他们的情绪是愤怒的，我凭什么要给他们？他们凭什么要拿我的？但我们用稍微柔软一点的说法来讲的，就是说我们不能自主嘛，这是我一生努力的，我为什么不能够自主？所以后来我也稍微做了一些这些解释，到最后觉得这个说法是越说越顺口，因为它就是一个自然的把你的心情放出来。所以这一本书在给我来信的遭遇到伤害的人都会说，老师这个书名太好了。其实不是书名太好了，这个书名就是所有受到特留份伤害的兄弟姐妹他们的心声，就这么一句话。我努力，我可不可以不要这样子？这个书名是这样来，但这个书名我会有一个担心，可是现在看来，因为销路还很好，所以应该不像我想的这么忧虑，因为我曾经担心这样的一个书名。请允许身后财产自主，很多人都是年轻人会想说干我何事啊，这不都老人家要嗝屁了不是这样的。一对年轻人结婚，那先生是从父母亲的，因为他们照顾父母亲，所以父母亲把房子给了他们。那因为这样子在经过一些过程当中，其他的兄弟姐妹就对他不开心。那他结婚之后，这2个夫妻年轻人非常好，先生就说我们还是自己买个小房子，然后把爸爸妈妈这个房子卖了，再把钱分给大家。如此的善意。结果不幸的事情发生，先生意外过了。那意外了之后，他兄弟姐妹摆出来的姿态就是理所当然的应继分更高的比例。那个女孩蝴蝶她的朋友说怎么可以这个样子呢？那他也去向他的兄弟姐妹们解释说，当初先生要把我们买这个房子，就是要把爸爸妈妈给我们继承的卖了之后来大家分。那兄弟姐妹说，那是你的说法跟你的想法，你们有告诉我吗？你们有进行到这样的行为吗？所以就变得坚持的要所谓的应继分。那这包括不只是他继承的父母亲的，还包括他们自己买那个房子。这个蝴蝶遭遇到这个事情真的是没有办法，他朋友都说那就找律师。结果找律师的时候，在这个过程当中，律师问了很多细节之后，离开的时候，那个律师突然说了一句话，意思就是说，如果你怀孕就好了。是，结果她真的怀孕了，她怀孕，所以她有遗腹子。所以他的继承不会遭到剥夺。OK， 对，我就说，这就是年轻人有可能遭遇到。人家都心想，关于身后的事，应该是老人家没有。我想很多艺人在新闻上面已经真的是拿他的命来提醒我们有些时候他跟年龄没有关系。所以从年轻的时候，你可能就要去注意一些问题。那我举这种实例，到后来是一个遗腹子
救了这个妈妈，否则的话，她可能在未来生活遭遇到很多很多的问题。这就是年轻题材。大家不要误会说啊，身后的就是给老人家看，不是，绝非如此。这里面很多年轻人的题材，他们遭遇到的问题各式各样。那可不可以请教一下，就是说为什么这个遗腹子在这件事会这么关键？我本来就是我觉得大部分人都可能跟我一开始的观念都是一样，就是只要遗嘱写清楚，比如说爸爸妈妈，然后或是那个先生走了，然后他的遗嘱有写清楚就好。那遗嘱这件事情为什么没办法就是定义一切？那为什么你刚刚的故事里面遗腹子这件事情也改变了这个整个故事的结果？这个东西的逻辑是什么？我这个小老百姓啊，我对这个所有法律的理解，法律告诉我们的所有事情就是血亲重于一切，重于感情，重于照顾啊。所以他有遗腹子这一件事情呢，就是他的血亲他们有时间点，当然他还包括他生下来的时候要健康的，是可以真的可以继承的。那关于法律论点，我倒想请吴律师在这一部分稍微解释一下，让大家了解。依照艾伦姐刚才提的例子来讲了，看起来应该是没有留遗嘱的状况，才产生出说过世之后，那配偶要跟其他兄弟姐妹共同继承。那主要是来自于法令的要求点，法律的继承制度有所谓的那个继承顺位的问题。那配偶是当然继承人，那依照配偶后面再安排不同顺位的继承人，比方说第一顺位继承人是直系血亲卑亲属，第二顺位是父母，第三顺位是兄弟姐妹。那因为在于是说当时的状况是这对夫妻并没有生孩子，所以他没有第一顺位的继承人，那父母亲可能也都离开了，那就掉入一个状况是说，生存的配偶要跟过世的先生的其他的兄弟姐妹来共同继承。这件事可能就会很出乎大家的意料之外，就是说过世的丈夫的留下的财产不一定全都是配偶的这样子。对，因为我们在法令制度上确实来讲是说，我们有一个继承制度就有法定上的条件的存在。那在这案例之中又有讨论一个下一个问题点是说，艾伦姐刚好提到说有遗腹子的部分。那因为遗腹子我们在法令上他并没有出生，那就是胎儿。那胎儿的法律上的保护就视为他已经出生的利益去讨论这个问题，所以就必须变成是说，如果这胎儿是存在的，那就所谓的刚才所提到的直系血亲卑亲属，就是第一顺位的继承人就是孩子的出现，那就不会让继承人的组织架构上从配偶加上兄弟姐妹，而是从配偶回到了配偶跟子女之间共同继承。那这个问题就会因为有遗腹子而有不同的思维、不同的解套方式。那如果先生那时候离开的时候有遗嘱呢？但是却没有那遗腹子，这个状况会有什么？这有另外一种思维点呢，是说我们在法律上讨论的问题的时候，在继承过程中，大家常常会听到两种名词，一个叫做应继分，一个叫特留分。那如果说我们刚才，我会跟大家解释一下应继分是什么，特留分是什么。我们先从应继分讲起好了。应继分我们比较常见的状况的说法，应该会是说，如果继承人有多数的时候，比方说像我来说好了，那我有两个孩子，我跟一个太太。那我的继承人就是我的太太加上两个孩子。那因为我多数的继承人，他们该如何去分配这笔遗产的比例？所以有时候我们会口语上讲说，应该给他们继承的比例怎么换算？那特留分就不太一样了。特留分的思考点，则就是回到一个比较最大的前提，它必须有所谓的遗嘱。因为有遗嘱的情况下，我们才会讨论说，会不会因为遗嘱破坏了每个人继承的比例，而且连最基本的状态都没有给各个继承人，那就会有侵害他的部分。那我们才讲说特别保留的部分。所以在应继分特留分的思考点是完全不一样的，是先有一继分之后，然后我们去思考的点是这个继承人，这个被继承人有没有配偶？有没有配偶？那如果没有配偶，那就有下一个问题是说，他的继承人是第一顺位、第二顺位、第三、第四顺位不同的条件来算出他的每个人的应继比例。那如果这个死者或者被继承人有留遗嘱的情况下，那就再进一步讨论说，他的遗嘱跟本来的应继分的设计思考上面来讲，有没有在他遗嘱自由下却侵害了特定人本来可以继承的部分，而且侵害的程度是连法律上保护给每个继承人的比例都不到的情况下，那就会有特留分侵害的思维点。那这个特留分啊，其实我去年也是第一次接触到这个东西啊。那我听艾伦姐讲了很多故事跟案例，我会觉得说，哇，真的是
法律是法律，但是人性是人性。对，艾伦姐在最近这1年来，就离3本书到就现在大概1年，还没有什么遇到什么故事或是案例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我要特别强调点，刚刚吴律师已经先提到写预立遗嘱这件事情，它非常非常的重要。即使现在已经在立法院已经很可能就要遇到3读去删除这个法案。兄弟姐妹的特留份。即使如此，我想我们真的要有写预立遗嘱的习惯，然后不要有禁忌，不要有忌讳，因为你看看我自己都站在这个书旁边，都是站在后面旁边写着身后财产自主，我是百无禁忌。为什么？因为这也是人生大事。在台湾可能很多律师有过讲，台湾预立遗嘱的人口可能不到5%，但是全世界欧美或者是其他国家可能超过55%。那当然我们东方人也许对生死的话题是比较禁忌多，其实没有必要。然后解决这些问题很重要的一点，我现在的想法说，不只是说爱的传承。我对身后财产这件事情的看法是这样：有恩报恩，有德报德。怎么说？包括不管是父母直系的，或者兄弟姐妹之间横向的这个关系，爱要公平。但是它不能够绝对公平，它做不到，因为它是一个其实它是个抽象跟感受的。如果我感受到的是一种爱，我对这样的爱就应该有权利、有能力、有意愿去回报它。那这个中间就不会发生像现在社会上伦理上非常特殊的你的就是我的那在这样的关系当中，很多事情就破裂了。因为我是一个所谓的家庭伦理崇拜者，我一直在强调这个。我为什么后来会热衷这个话题跟处理这样的事件，积极的在倡议跟推动？因为我觉得爱的纯粹，爱的简单，就是需要有相对的辅助的方式，而不是一味的说我们不能够把遗产当作你对我好不好的前提，而是你对我好不好这件事才关系到我的遗产分配。那我说的我是家庭伦理崇拜者的时候，你说那你还要叫什么不要分给兄弟姐妹？我没有不要分给兄弟姐妹，我是在诸多的社会事件跟法令之间，我看出来一个我认为的原理。就是如果说大家相亲相爱，不需要去讨论了，就是因为有危机的事件出现，那我们要提醒一些危机所谓的高危险群。所谓高危险群，比如说最简单，现在争议最多的就是夫妻没有子女，然后他的遗留的财富可能在死亡者名下的财富，妻子得到1/2，或者是要留下1/6的特留份给兄弟姐妹，他不能够全得。我们站在医院手术房门口的时候，如果有护士小姐说谁谁谁家属在吗？那个家属是谁？我相信大多数时候是配偶，随时在旁边照顾的也是配偶。一方面我们认同家庭伦理，我们认同婚姻伦理，我们认同夫妻是在人生当中建立关系之后就是一个最深刻最深厚的关系人。那为什么在财产分配的时候，这个关系人所赋予的伦理任务竟然而毫无招架之力的要因为法令的订定而没有权利去保障他的财产？这个是我的思维。那我想，如果这个东西废除之后，一点都不会代表兄弟姐妹的感情相对的就受伤，没有受伤的问题。你好，自然你的兄弟姐妹在他没有特殊继承人之前，他是会所有一切都给你。可是
如果不友善、不友好的兄弟姐妹却受到法令保护，不管你给不给我，只因为你没有子女，我就可以坐享其成。事实上是有读者跟我讲了，用了非常重的措辞，说我们的钱不给兄弟姐妹，他们在法律上竟然可以站稳的说可以拿的话，那是不是叫做活摘器官？听起来太过强烈，可是你若从细节去想的话，是不是一个相同的事情？那立法委员也都在讲无子女惩罚条款，就是因为你没有子女，而你的配偶跟你共同努力的一生，最后竟然在法令的允许下，不管跟你是否亲密的兄弟姐妹，只要他主张，他就可以争取到所谓他的特留份。对于遗产所有者，他们没有主动权，他们只有被动接招，而且大概这样的法令当中，他们胜算的机会还不大，因为法律是这样定的。所以我在这一部分我当然就倡议，我觉得它是一个公平，并不是要推翻对手足的信任，因为这当中当然有好的，因为好的我们没有去提，是因为它没有危险性，而且我甚至于认为兄弟姐妹友好不就是应该的吗？我们提出来它的风险是为了让在这样的族群里面他们不要受到莫名其妙的伤害，可是并不是要去破坏兄弟姐妹之间的信任，我们只是更理性，让所谓的遗嘱自由、财富自主这个主权拿在手上，到最后回归有恩报恩，有德报德。了解。吴律师，我想请教一下，我很认同艾伦姐刚刚讲，其实就是兄弟姐妹的情分跟法律，那应该是两件不同的事情。我跟我兄弟姐妹感情好，我可以透过遗嘱来把就是我想要分配的出去，而不是让法律强迫我去做我不喜欢的做的事情。所以兄弟姐妹特留份这个法律是原本是长怎么样，那之后有可能会修改怎么样，可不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我想先说一下好了，特留份这件事情并不是不好，在这个修法过程中，大家好像觉得，为什么要特留份的制度？那特留份是不是很不好的制度？但是我们要想另外一个问题点是，当时法令设计特留份，其实真的有一些背景原因在的，是说希望每个继承人的权利不要完全的被剥夺掉了一个基本的思维。那修法过程中，大家不断的讨论说兄弟姐妹的特留份要删除，那又衍生出一个问题点是说，是不是兄弟姐妹的特留份被删除了，他就不能当继承人了？其实这是一个很大的误会点啊。所以在这个修法过程中，就是不断的社会在对话过程，我觉得这个对话过程中，也慢慢去让大家形塑出大家所期待的继承制度是长怎么样子的。那么要讨论兄弟姐妹特留份被删除的前提，还有可能更重要一点是，一定要先有遗嘱，才有特留份讨论的问题点。那现在立法技术上或立法讨论上来讲，就是法务部有提出草案了，那立法委员也针对这部分在做充分的沟通讨论当中。那目前修法进度上看起来，法务部的提案已经出来了，可是因为这次的提案过程中，除了特留份的兄弟姐妹特留份的部分以外，还包括了其他部分一并在讨论当中，包括了一个比较有特别讨论的重点在于，到底有没有特别贡献的概念点，这些都是在这次立法修法过程中不断要被讨论，因此在修法过程中就有新的不同的意见、不同的声音出来。但至少在我们现在民法上有一个比较大的共识点在于说，特留份保障的规定，其实在民法的1123条的规定，那规定有个款次，就是兄弟姐妹的特留份保障的比例这件事情是怎么样被调整。那依照草案的看起来是把那个条款直接拿掉。换句话说，倘若这个立法通过了，就代表一件事情，你遗嘱可以去做这样的规划。但相对来讲的是，现在终究还在讨论当中，我们立法院什么时候会通过，我们也不晓得，只知道这是个方向了。了解。那我想请问艾伦姐，就是说，就你看的案例来讲，就是假设这个，如果大家都有，至少大家有法务部跟立法院有在讨论一些细部的项目，可是有一些是有共识嘛，就是废除那个兄弟姐妹特留份。你认为这个废除以后真的就天下太平了吗？就是以后大家都不会有这些争夺或争议出现吗？你自己看到的状况怎样？解决问题的，如果废除之后，
在原始的状况下，其实预立遗嘱这件事情是可以破应继分。应继分是说你在没有遗嘱的状况下，你就是应继分，但是你只要有遗嘱，它就会转换退到特留分的位置。可是如果这个特留分的法令被删除之后，没有特留分问题，遗嘱变得更重要。因为如果没有遗嘱的话，就是摆明应继分，应继分并没有被删除。那很多像我这样的，我已经算是花了太多时间在研究，很多人就在媒体上面留言说，那反正都要有特留分，在没有废除之前，那写遗嘱有什么用？我说有用，你起码把应继分1/2变成大概是1/6的特留分，这中间跟你的财富差距是很大的。可是，在废除之后，遗嘱相对的更重要。否则，因为你以前可能还有特留分的退路，你删除之后，你连特留分没有的话，它就是应继分。那我觉得大家最重要是可能要养成一个观念，21世纪没有什么好经济了，这是我们安置自己最需要的。而且我可能在整个过程当中，我听到所有故事里面，很多人都想到了要做，但是他没有去做。我想吴律师最怕就是人家跟他谈完之后都没有后续，因为我们会替别人着急。因为在这个事件上，就是关于兄弟姐妹特留分这个，它只有事前的预防，未雨绸缪，绝对没有事后的补救或者亡羊补牢。当它发生了，我相信再好的律师也没有办法处理跟改变这个结局，在现阶段。因此，在删除兄弟姐妹特留分之前，请大家不要赌运气，说哎呦没有关系，要删除了，不要，因为只要发生，不溯及既往，来跟我谈的陌生人都告诉我，一个官司已经打了2年，然后他说希望能够废法成功，虽然对我来讲已经没有帮助，但是我希望不要再有人受害了。在这个过程当中，也许我等会儿可以跟大家讲一下他们的心情跟他们受伤害的程度。对，是。现在虽然立法没通过，不过我觉得，因为对他们来讲这件事意义也是很重大。虽然没有办法真的让他们如他们所愿，那个做他那个想要的安排。这样，我讲一个最简单的，很多受害人讲，你们听，你们都不是关系人，你们幸福家庭，那碰到先生过世，然后他必须要去面对这个官司诉讼，要给他兄弟姐妹分这个遗产的时候，他讲了一句话：我在处理我家里面的重大的悲伤事情，而我不能够保护我的财产，还有一个，我留下孤苦伶仃一个人，我要拿出1半到1/6的财产去给他的兄弟姐妹，而他们有子女，他们有家庭，他们的未来，他们有所依老。我是一个人，可是我一个人的状况下，我的孤老谁来帮我忙？然后我要拿这些遗产去养另外一个家庭，你听有没有道理？所以我有时候我觉得都不是感动，真的叫做心痛，因为你很难相信亲手足之间会这样。其实多数发生事件的人，到后来在跟我聊的过程里面，都会说的，老师，我到现在都不相信他们会这样对我。他们不相信，虽然事情已经不可收拾。对，所以我说我们呼吁就是说，希望在这个废法的状况下，让一切主权回归到财产持有者。这很简单，很公平。你的爱如果存在，你的兄弟姐妹不可能去什么都舍不得给你。所以在这样的思考过程当中，都担心啊，如果不给我们，将来被什么政府收走，这些都是不可能的事情。确实很多这种留言我有看到。对，不可能嘛。刚刚律师也有解释，你只要做这些动作，不可能。但因为误会的人很多，吴律师也许可以再做一些解释。大家都怕被政府收走，真的好多这种留言，就是说，如果
如果不这样的话，那不是政府就坐享其成了吗？我想要先讲一个比较大的前提观念，然后我们现在的立法的状态中，跟修法的路程上来说，法律上并没有去变更兄弟姐妹一样可能是继承人的一个，这部分是没有被改变的，而是真的要讨论的是，当兄弟姐妹一起继承的时候，他会不会有应该被特别保护的部分？应继分跟特留分就是在讲这件事。对，没有错。那不论修法或者不修法，有个很大的前提事项是说，要讨论特留分侵害的情况下，都还是要有遗嘱。所以不论现在法令要不要修正，如果任何人对自己的财产事务跟法律上的思维点是不太相同的，那如果你不吭声，你不决定，那法律上在你离开的那一天，就会用的方式是法定的方式来办理。那如果你有自己的想法，那就请你留下一个遗嘱，预立遗嘱的方式来表达你希望怎么去分配。而怎么分配之后，纵使你的遗嘱侵害了特留分，也不代表遗嘱无效啊。而是特留分被侵害的之人，他们那些被主张特留分被侵害的兄弟姐妹们，或者是任何人认为自己的特留分被侵害的情况下，他要不要出来主张权利而已。所以不论如何，在身后事这件事情或财产规划、遗产规划的架构上来讲，还是回到我们自己本身。我们自己本身可以自己做决定。那如果你选择自己的方式来安排，那当然法律上还是尊重你，我们还是有一定的遗嘱自由存在的。那如果我们选择没有关系，你觉得这一切都是你要去自己去重新考虑的，那你就必须留下一个有效的东西，在你离开了之后，它能够代表你，帮你说话。对，了解。那吴律师，我请教一下，听起来就是你要身后财产自主的前提就是你要有立遗嘱这件事情。那现在就你实务的观察，现在大家已经有这个观念了吗？就我而言，我没有，我就是没有遗嘱。我就算去年听了以后，我也是说句惭愧，我也没有行动。对。那你观察到现在社会上是这样子吗？关键的重点在于说，到底有多少人写遗嘱这件事情很难做官方的统计资料。但是从体感上看起来，从去年年底媒体不断的报道说，灿烂财经媒体报道有灿烂的遗产，后来到今年年初，商业周刊在讲的是所谓的大继承潮。那最近媒体不断的报道，都是这些财经媒体也都在报道这个事情。大家慢慢意识到，原来这件事情是关系到我整个家的事情之后，大家越来越愿意讨论的。而愿意讨论到下一个点要写下，其实真的是不容易的，因为你要落笔那一当下的时候，你要回顾的是自己的这一生的感觉，而且同时的一件事情是，虽然是写遗嘱，但往往的是另外一个思考点，是我们要来面对死亡的这件事情。面对死亡真的没这么容易，只是说这件事情是重要的。那客户跟我访谈的过程中，他会不断的表达说他希望怎么做或怎么做之类的。但是对我来讲，我也希望是你要安静冷静的想清楚再来做决定。那写遗嘱人多吗？我只能说体感上来讲，现在似乎有比较多，但是多了多少比例来讲，真的是不太容易统计出来。可是这件事是重要的事情，不用说主持人了，连我自己有时候在帮别人准备遗嘱的过程中，我都会想说，那我是不是该帮自己准备遗嘱呢？但我们人总是有一个想象是说不急。对啊，我真的就是这么想，没错。可是没有错，那个不急的状况中，你永远不知道意外会不会先来到。那如果意外来到的时候，你都不急，是不是其实那个当下是没有的？所以有时候我们半开玩笑的说，什么时候是写遗嘱最好时刻？现在马上是最好时刻。所以这个东西就会看每个人心中那一道心理的门槛能不能先跨过去了。只有我做到了。我们应该节目结束后就认真的想和思考这件事才对。我把它当做一个娱乐一样。我告诉你，我经常写。什么叫做经常写？我跟你说，大家，你现在如果有人看到这个节目，你自己来试试看，写遗嘱很简单嘛，你要怎么样分配什么事情，你试试看，你会不停的写错字，因为我们太习惯用手机用电脑，我们已经不会写字了，连写这个遗嘱我到后来，所以大家说哎呀这个是犯忌讳的事，我跟我先生写的都趴在桌上笑起来，说怎么会这么难，因为一直都写错字。所以呢这是可以训练的，然后真的不需要害怕，你今天写了觉得我疏忽了什么，你明天还可以再写，你可以一直修改。所以它不是一指定江山，就是其实该改的。对，除非你的家庭有太复杂的状况，否则你在自书遗嘱上，大多数应该是不会有太复杂的情况下。如果复杂，我会建议一定要找律师，因为意志之差可能
对于未来如果要处理的时候的差异性就变成会非常的大。但是普遍的家庭里面来讲，如果你是一个单纯的家庭，我们同学喝咖啡，大家都会讲，我把什么东西分给谁？像前天中午我一个同学说，我90%给谁，10%给谁？我说那他如果要主张特留分，他是有权利。他说我给他1/10，我说1/10不是特留分的标准。就是我一些很浅显的老百姓对于这个法律继承的了解了，我大多数都回答。可是我一定鼓励你要去找律师。不困难，你把你想要的先做一个草稿，你请律师帮你看，然后告诉他我最期望的是做到什么样的程度。我觉得律师从法律观点，因为到时候没有问题他就是没有问题，但他有问题的时候就必须从法律观点来破解这个灾难。是我问一个很粗俗或是很市侩的问题，就是好，我们找律师，然后我写了遗嘱要多少钱啊？请教律师。哇，这收费问题真是很困难。就好了，那我们就举个例，比如说去告人比较贵，还是咨询比较贵，还是要写？那个费用会是很惊人的数字吗？我想写遗嘱的费用这件事到高或低，我想要做一个对比就好。对。万一是说，如果这件事情我们发生遗产的纠纷的时候，那个过程之中，因为大家对财产分配的方式有不同的意见。然后因为没有遗嘱可以讨论，也没有其他的分割建议存在的时候，大家要对簿公堂的情况下，刷花的律师费用，我想应该都会高于一开始预立遗嘱的成本，很多很多倍。对啊，OK。然后就像我们刚才所提到的是说，遗嘱的方式来讲，遗嘱到底难不难或简不简单这件事，法律上很明确的有5种规定。自书遗嘱、公证遗嘱、代笔遗嘱、口授遗嘱、密封遗嘱，这5种类型。那其中有一种类型就是艾伦姐刚才在提到的，她自己在家自己写的自书遗嘱是门槛最低的。那自书遗嘱的门槛低到什么程度呢？只要你全程自己书写，压上日期。你刚刚说是手写吗？对，要手写。我刚刚就想问这个问题，就是不能用打字签名，是要手写的。对，因为难怪会写错字。我同意。自书遗嘱有趣的点也是困难的点，都在这里，要全程自己用手写。手写完毕之后呢，你不能有太多，你不能有错字。如果你有错字，要在旁边要注明你有增删修改的状况。否则会因为错字误会了这个遗嘱的话，那这个遗嘱有可能会是无效的。那书写完毕之后压上日期跟签名，日期也很重要。就像艾伦姐刚才提到，她想到就写，到底哪一份是最新版的？那日期就是判断很高的依据的重点了。那这些过程之中，这5种类型的遗嘱都是法定的要求。那你说，那我可不可以不要这5种类型？可不可以？那我只能说，法定这5种是法定的预立遗嘱的标准。你第6种，你可能不符合法定要求的时候，你可能就变遗书。那遗书就不是遗嘱了，在法定上的效力就完全的不一样了，甚至可以说，那个要成为法院裁判的基础就很困难了。我觉得我们今天谈的那个自己的财产自己守护这件事，就是特留份、遗嘱跟应继份相关议题，我觉得大概有一个比较清楚的观念了。不过我觉得兄弟姐妹这门课还是很多很不好厘清的部分，尤其跟钱的这部分。比如说，就是朋友的例子是照顾爸妈生病爸妈10年的女儿，然后帮忙付房贷，结果爸妈却把房子过户给弟弟。就是这种例子，其实在每个人身旁都有发生，我自己也有。我就觉得很不合理啊。那遗嘱，然后应继份、特留份这件事情跟这件事的关系是不是有影响？我觉得我们下一集可以来好好讨论一下这个话题。那大家也可以订阅我们，才不会错过我们下一集。我们下一集再来深入的讨论这个问题。好，谢谢。谢谢。